天我想要跟大家介绍一下野炊的工具，就是我这几个月来使用上的一些心得，然后想要做一点比较简单的，让你们比较方便携带，也比较方便购买的。就比如说，如果你今天只是说放个假，然后想要去外面做点简单的户外活动，然后想要煮点简单的东西，像煮泡面，或者是泡个热茶，还是泡个热咖啡，那我们就可以携带一些比较简单的东西出门，那就可以了。我相信，如果有的人想要从事这种活动的话，他们应该会先搜寻网络上看要买些什么样的工具嘛。可是他们搜寻的话，可能有时候你去看一些其他的一些网络上的影片啊，他们可能已经玩得很专精了，所以他们的工具就会相对的等级也比较高，然后也使用上也比较复杂。所以我想要针对这边，我想要弄比较简单的，大家都用起来都很方便、很顺手，然后不会有太多的意外发生，这样子那我就先从炉具开始讲好了。我觉得炉具最好用的部分，目前我用上最好用的是这款瓦斯罐的，它是装卡式瓦斯炉的它收起来也是小小的这种它收起来它是可以整个收起来是变小小的它是这个牌子的。然后我想要跟大家说它这个官网上追逐可能价位比较高，要2000多块可是好事多有在卖你可以直接用好事多的网络的去买就好了。如果你自己没有好事多的会员，那也没关系你可以如果有朋友有的话，你看可不可以麻烦请他帮你从网络去订购这个好事多只卖1999而已，很便宜，所以我很建议用这一组卡式瓦斯炉，我觉得这个很好用这个用起来真的很方便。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常在网络上看到的，人家用的就是会用酒精炉。其实我觉得酒精炉，我个人觉得不好用，因为你还要携带酒精出门，你还得多带这一罐出去。而且我觉得它在使用上最麻烦的，像我这一款酒精炉，它就是没有盖子的，它就是必须我倒多少，我就要放着让它烧到完。我觉得这个是很麻烦的部分。不过酒精炉它用起来是比较炫因为它的火焰就比较漂亮嘛。可是你白天的话你也看不到火焰晚上才看得到。所以我个人我不推荐酒精炉，我觉得它只是比较酷炫一点而已，就这样子。所以如果是你要再更简便的使用火焰的部分的话，我觉得买这个折叠式的这个炉，然后它用酒精块我觉得这个很方便，所以它收起来就这么小而已就放在口袋就可以了。把它打开，然后这个是酒精块，这个都很便宜这种小刚不知道人就这样子一个，它大概这种也很便宜啦，这个一颗都10多块而已，这个大概可以烧10分钟至15分钟，要煮滚一锅水已经绰绰有余了。所以我觉得如果是跟酒精炉比起来的话，我比较喜欢用酒精块它携带上我觉得它会比酒精更方便一点点。然后最重要就是还要带打火机如果打火机没有带的话，那这些酒精系统的就都不用玩了。我就带打火机就可以了，不一定要用那个镁棒去戳我是觉得这样子我用起来比较顺，我个人这样子是比较顺一点点。然后呢，接下来我就是跟人家就是要讲锅碗瓢盆的部分。我觉得要带一个大概是750ml的碗最刚好，750ml的碗刚好煮一碗泡面，大概就是那个什么统一肉燥面加大的那个这样子一个刚刚好。对，然后要有盖子，要有个盖子你在煮水要煮滚的时候，你盖着煮，它的速度会比较稍微快一点点可以焖煮。然后重要的是也要有把手，如果你没有把手的话，它会烫，就很麻烦。像这样子它煮泡面就可以了如果你只是要煮个咖啡，那我一般我煮咖啡我都用耳挂式的咖啡啦，我没有弄那个磨豆的。然后那个磨豆的话，就觉得又要带更多东西了，所以我是买我自己喝的喜欢的那种耳挂式的咖啡，然后加水在里面，然后我会再携带一个杯子我用这个把水煮滚了之后，然后耳挂式挂在上面，然后再倒下去，然后泡咖啡，这样子就很方便了。我觉得这样子是用起来很顺手。那如果你要煮东西的话，当然就是要煮熟食的话，我就是带一支这种而已那种一边是汤匙，有的时候煮东西我就拿这个当，因为我都是个人而已，所以我煮的东西量不大，
所以基本上这种小小的这样子去炒就 OK 了。然后另外一边我会当叉子使用，所以我现在我是携带这种，我觉得好用。然后平底锅的部分我是携带这种的，我都是以收起来小，然后携带简单的，然后也容易入手的。这个你们都上网看就很多了，这个都现在因为在流行所以这一类的商品非常的多啊。可是大部分的人他们会越玩越深入，然后买的东西会越来越精品。要说精品嘛，好像也不能说精品啊，就是看起来好像又很厉害的感觉啊，就是看起来很厉害的感觉啊。基本上我就是这样子一个平底锅带出去，就会煎蛋啊，然后有时候我会带吐司去，我就把吐司放在上面，直接让它烤的有点焦焦的吃就可以了。然后去 Seven 买那个 Seven 有在卖那个一条的热狗，那个德国热狗。就买那个煎加吐司吃，我觉得就很不错了。然后砧板的部分，我觉得是有的时候很需要，你不需要的时候是不需要，可是需要的时候没有砧板就又很麻烦，所以我就又特地去弄了一个砧板过来。这个有点太大了，我觉得这个偏大。我觉得这个我个人使用的话是偏大，不过这个你还可以当盘子用了，上面可以放手指之类的。我就觉得砧板有的时候也很需要，所以砧板也是可以考虑啦。我是这么觉得，然后再来就是这种折叠式的小桌，它就这么大而已，它是折叠的，这个都很有名的，这种东西基本上外头都是很流行的东西了，那就弄起来就是这样子，就是一个小桌，这个小桌其实很小，我其实会携带2个桌子，我有另外一个桌子跟这个差不多大，然后基本上我就是这个桌子就是放煮好的东西放这里，然后另外一个桌子就是放炉具，就是在那边煮完之后移来这一边。因为炉具有的时候你看，像我刚刚说这个瓦斯炉，它这个你放在上面，它就占了一个了，你就没有其他的空间可以去放你的锅碗瓢盆。所以我基本上我是准备2个桌子，就是一边放炉具煮完了，再放到另外一个桌子放我的盘子或者是我的碗，我就会这样子会比较顺手一点点。所以桌子是准备2个，我觉得最好。然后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这个遮风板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大部分我们去户外的话，山上可能比较不会，山上会遇到风的问题比较少，因为我们山上我们会找遮蔽所嘛，遮蔽所的话那个风当然就比较还好，可是还是会有。尤其是去海边的话，没有这个我觉得什么都不用玩了。如果你是使用瓦斯炉或者是酒精炉的话，用炭火就另外说，炭火就比较没有这个问题。炭火就是看风向嘛，人不要迎着风去吃炭灰就好了。所以我觉得遮风板就变得是你一般条件下遮风板我觉得很重要。然后你就把它盖着，让它把风遮着，这样子你的火不会飘来飘去，你的火力会比较完整。不会说有的时候我们煮水可能5分钟就好了，可是风在那边吹，把火吹得东倒西歪的，你就变成说10分钟水怎么煮也煮不滚，就比较麻烦。然后下一个就是这个耐热手套，这个我是去五金行买的啦，这个就是那个人家在用电焊的手套，这个很便宜，这个100块而已。我就想说这个就是可能我在用的时候会很粗俗的使用，然后可能如果我有用到炭火的话，我会用这个去快速的拿炭，所以我基本上我就是随便买一个100块的这个去五金行买的电焊手套，就跟他说要电焊手套，他就会拿给你看的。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然后最后就是防蚊液，如果是去山上的话，防蚊液我觉得必要。如果防蚊液跟蚊香都要，我觉得那个蚊子有的时候会叮到你，会觉得你是出来受罪的。有时候我们就出去玩，想要玩得开心，玩得舒服我觉得有时候一些这一类的东西还是要必要啦，就不要被蚊子叮到说想要回家了之类的。然后如果你是喜欢吃鸡蛋的料理的话，是煮泡面想要打1颗蛋，我就觉得那就必须要买一个蛋盒，就是2颗装的。就如果是煎个荷包蛋，还是泡面要再丢1颗鸡蛋，这样子就够了。然后火的部分，应该很多人会看其他人的影片他们就看到大家喜欢用柴火。柴火我不是很喜欢，因为它烟大，然后火也大，相对你
要考虑到它的危机，你就必须考虑的比较多一点点。所以比起柴火的话，还要去捡柴嘛，然后比较好玩啊，还要劈柴，会更接近那种野外的生活。可是我觉得，如果你是走比较舒适简约，想要就是轻轻松松一个下午，然后简简单单的完成一件事情的话，那我觉得就不用了啦。就像我说的，你就是用这个一颗就10分钟这样子煮一盆水，要做个饮料什么的，还是说要煎个鸡蛋，它都可以，这个就都承受得住了。那如果当然你是更万全的话，就是卡式瓦斯炉啊，就是一个炉，就是卡式瓦斯，你摇一摇就知道它的量还够不够。哎呀，这个是绝对不会有任何的问题啊，我觉得这个是绝对安全的。你捡柴火的话，你还要考虑说你去的那个地方有没有柴可以捡。如果你是自己携带炭的话，那你就变成还要再多带一包炭，然后还要火种生火，就变成还要携带其他的东西。对，所以我基本上我今天所讲的这一些就是简单的，然后你容易拿到的，然后就方便轻松。对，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觉得这个我这几个月玩了一轮下来，我觉得是我目前说的这些东西用起来是，我觉得个人觉得以方便性来讲是最高。好，那我就介绍到这里啦。